我一定要得100分。臭猪，还我金蛋！耶！哦，帅帅哥，想不到你的喷嚏变得这么厉害。神哥，哎，你知不知道我弄来了一个九转化骨炉？我不管它有天大的本领，只要把它收进去了，必定会灰飞烟灭，永不超生。喂，神哥，可不可以不要这么狠啊？来了！啊！太厉害了！神哥，去哪了？怎么这么大烟啊？怎么这么大烟啊？这么大的烟，它跑到哪里去了？在上面，让我打个喷嚏，把它喷上天庭。猫女变大了！哎呀，让开！我有九转化骨炉嘛。来了！一定是你啊！打个喷嚏，连我的炉都弄丢了，你吃我！喂，该吃饭了。走啊！走啊！我插死你！走！师哥，现在怎么办呢？我有法力，你有能量，除非我们合体啊！合吧！合不了，合不了，我还没念咒语啊！跟我做波伊波罗蜜，嘿，波伊波罗蜜，嘿！你不用黑了，你只要说波伊波罗蜜转过来就可以了。你不用黑了，你只要说波伊波罗蜜转过来就可以了。没时间了，过来了，波伊波罗蜜转。你觉不觉得你的脚踩钉子了？让你尝尝厉害！喂，把笔摆在头上啊！好痛啊！干什么？这样摔下来不痛才怪！哎呀，快点起来啊！好吧。变！天灵灵，地灵灵，急急如律令。令令令令，令令令令，令令令令令。好进来！我现在要出来了，我要进猫妖的身体。喂，你出来了怎么办呢？我不会的。害怕，你只要跟着我念天地人人自发，急急如律令，一出力就没事了。我自己搞不定啊，怎么办？好了，我现在要出来了，你左
一个剑指的手势就可以了。那好吧。天地人，人自发，急急如律令，00000，00000，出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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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终于让我找到你了。只要让这股怨气消失，天猫女就不会为祸人间了。不感谢，是他们干的恶，却让我来受罪，他们活该！神哥，救我！神哥！我知道，只有我消失，小乖才能恢复以前的可爱善良，这场灾难才能过去。如果这是我的命，我愿意承受。什么顶到我的胸口这么疼啊！哎呀，哦，这样都能找回来，这回可赚了。哼，这就去收你。不要，不甘心，不甘心！升2一胜4将，轰！不好，
猪哥哥有危险。哦哦哦啊！哦哦哇！耶耶耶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哎，谁？你谁啊？哦，大哥。老弟啊，当然是你大哥我啦。既然尘埃已落地，自然是天下第一仙，炼丹无敌大师太上老君出场啦！我呸！你这个时候才来，你是不是我大哥？哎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你在我面前千万不要说那个啊字。哎呀，我说了又怎么样？你到底有没有担心我的安危？你放心，你有这个天下第一猪的宝座伴侣，他可是真真切切的天命猪。天命猪能逢凶化吉，你有什么危险呐？帅帅哥呢？啊？对呀，我叫他退后，他不会是退的连影都没有了？帅帅哥，出来啦！哎，出来喝茶，吃东西了，帅帅哥。啊，见鬼了，怎么叫都不出来？别找了，他是怕我们再把他变成猪，他躲都来不及啊！大哥，我这次把这个炉子拿来，天庭知道，我肯定是很难再下来了。我跟那个臭猪也算兄弟一场，如果我走不跟他说一声再见，好像也说不过去啊。走吧。帅帅哥。大哥，你到底算得准不准啊？你不是说帅帅哥在这里，为什么还是找不到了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啊？哎，这个是小龙女的纸鹤，难道还不打开盖子？帅帅哥，帅帅哥，咦，你怎么这么笨呢？我不是让你走吗？你醒醒啊，帅帅哥，你醒醒啊！生哥，对不起。哎，你说什么对不起？是我对不起你。我对不起你。我放了天猫女。啊？你放了天猫女？妙妙姐，小龙女，回到这里，难道你还想继续你的霸业，继续当你的万猫之王吗？是又如何？不是又如何？现在还有人相信我吗？难道我一心想除掉人间的不平与邪恶，也有错吗？我和猪哥哥一直都相信你的初衷是好的，但是你的手段却是错的。你一心想着如何用暴力除掉邪恶，可你却没有发觉，你在不知不觉之间已经变成了最大的邪恶。难道我做的一切真的错了吗？难道我做的一切都是毫无意义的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天
猫女，刚才让你逃过一劫，现在绝不让你离开。在你们的眼中，我真的那么邪恶？天猫女，你偷吃天蚕，造成生灵涂炭，是人人得以诛之的邪魔。我知道你本性善良啊，我不想看见你灰飞烟灭，永不超生啊！忘记你自己是猫，好好做人吧。下雨了！下雨了！回来了，我终于回来了！九天大地最受欢迎跟爱戴的太白金星又回来啦！多谢，多谢，多谢支持！神哥，我真的很感动，很开心的。你真的变回神仙了，而且还变帅了，是吗？其实呢，怎样？其实呢，你可以把我的手放开。放手？哪有那么划算的事？我当然只让你做一天人呢。你不会对我这样的。我们经历了那么多。哦，那你想让我怎么对你啊？我只记得你曾经骂过我、推过我、用喷嚏崩我。我现在法力回来了，当然要把你变回猪了。哇！居然有第二只天猫女出现！我不会信。哇！彩虹仙子哦！啊，在哪里？你走啊！你有多远走多远，就算你走到天涯海角，我都要把你变回一头猪！啊，老弟啊，放过他吧。你说过给他做一天的人，只是他做了不止一般人能做的伟大的事业啊。大哥放心，我跟他开玩笑而已，没事的。你把我也骗了，傻小子！帅哥，神哥，神哥，守住戒律，好好做人，不要给我们兄弟丢面子哦。我们在天上都盯着你呢，你做人要老实点啊。哦，好，再见啦！再见，不要再回来啦！再见啦！耶！我做人了！再见！呜呼！
哇，老兄，你好手艺啊！不许拿！哇，有6只脚的牛啊！不许拿！哪来的什么牛？你什么人？我就是云游八方、吃遍五湖四海、睡得天翻地覆，还有噼里啪啦神功的帅哥。我肚子好饿啊！你想干什么？大哥，我有银两的，可不可以卖一个饼给我啊？这儿的饼不能卖。啊？你摆在这里怎么不卖呢？这是军粮，军粮是不能卖的。军粮？二牛，将军说了，让你赶快做，早点开饭。好，你去禀告将军，说这饼啊，马上就好了。好。喂，老哥，为什么军粮不能卖呢？军粮只能给当兵的吃。当兵？老哥，你说清楚点，什么当兵啊？哎，你看啊，那些穿军服的，就是当兵的。穿那样衣服的就是当兵的，那么说当兵就可以吃军粮了？对。啊，我在其他地方当兵的，我真的好几天没有吃东西了，我好饿呀！我再不吃东西，我就会死的，你知不知道？对不起啊，这是军营的规定，一个当兵的只有1张饼吃，不是咱们营的兵，不能吃。不就是嫌我没穿当兵的衣服吗？看我多弄几件当兵的衣服穿着，嘿嘿，这种小事也难得了我老朱。哎，开饭了！开饭了！拿好啊，1人1张饼啊！来，是你。嘘，我现在已经是8个兵了，快发8个饼给我啊！但是1个人只能当1个兵啊。喂，你刚才说的嘛，我现在有8件衣服，快点发8个饼给我啊！快点，快点啊！将军来了！好吃！二牛的饼就是好吃。我高某啊，行军打仗有3大款式：喝1流的酒，吃2牛的饼，发3流的大气功。干嘛去？啊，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好吃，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谢谢大家，大家多吃点。启禀将军，大事不好了，敌人杀进来了！说什么？你忘了我高某打仗3大要领吗？第一，临危不乱。启禀将军，敌人已经入我营，势不可挡。闭嘴！没看见我没吃完吗？第二，你不变，命外面滚！是。哇，这么浪费！啊，饼啊！你死得好惨呐！你看看你，脏成这样。启禀将军，敌人已经这些敌人敢偷袭我，我今天非打他们个屁滚尿流不可！兄弟们，拿家伙！把脏的弄掉，应该还可以吃。你可以死的命令。你帮我拿弓箭，哦，还有你帮我拿帅旗，去啊！给。拿帅旗。
你们去哪里啊？我高某生平最恨3件事：第一件，临阵退缩；第二件，临爱退缩。其实呢，我不是你的兵啊！他娘的！3恨，临死嘴硬。来人呐，查一查这厮是哪个队的？我的队伍里不允许混进这样的人。是将军。都是为了你呀，小饼饼！我老朱为了你落到这个地步，你该让我尝一口啊！禀告将军，经过核查，此人是冒充的。呸！好啊！居然敢到我这里来当奸细！好，你奸细就奸细，穿8件衣服干什么？你到底是干什么的？我，禀告将军，叛兵2牛抓到。你这人敢暗算我？你以为你逃得掉？给我统统杀掉！啊，不是啊，其实我不是奸细啊，我是……闭嘴！将军。我的妈呀！怎么天上有2个太阳啊？他们都走了，哎呀，一定是神哥你帮忙啊！橡胶品沟水蜜桃，还是神哥你行啊！喂，你快谢我啊！全靠我帅帅哥有天神相助啊！做人认识几个神仙还是挺好的。喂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你说什么？天上的太阳。太阳？喂，你这样盯着太阳眼睛会瞎的。
众爱卿免礼，今日把大家召集来，是要说一件事情。老君，你怎么又迟到了？啊，参见玉帝，老君昨天晚上，是我让他替你炼威龙丹了，吃了威龙丹，给你增加威信。各位贤卿，朕昨晚接到急报，凡间的天上出现了2个太阳。啊，2个太阳，2个太阳，那不是把地上的人都烤坏了？玉帝，你是不是看错了？难道你怀疑朕老眼昏花、糊里糊涂了吗？不是，玉帝啊，你可不能给我戴大帽子啊！我只是随口说说而已。据我所知，此次天上出现2个太阳，乃是天狗精吐出了内丹，而这个内丹呢，好像太阳一样大，而且啊，它的热力比太阳更热。天狗精什么时候下凡？做人贵在自知，做神仙也一样。小角色不需要知道太多的秘密。太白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你怎么能够伤人自尊呢？我也是实事求是啊。好了，大家都不要吵了。现在最重要的问题是好好想想如何捉拿天狗精。捉拿天狗精倒是次要的，朕倒是觉得当务之急是如何将天狗内丹从凡间的天上赶走。众位爱卿，有什么良策呀？他该如何是好啊？哦，今天天气不错啊。太白，你说，我说什么啊？就说说你如何在天庭天天混日子。那个，其实呢，多一个太阳也没什么可怕的，是不是？我记得以前曾经发生过类似的事，当时一共有9个太阳，我们最后不都射下来了吗？那这次也一样画葫芦，把它射。对呀，射下来，射下来，用什么射呀？当年是用震天神功射日神箭将它射下来的。此事关系甚大，只有百姓日子安稳了，地方的日子才能安稳；只有人间百姓的日子过安稳了，这天庭的日子才能安稳。至于别的什么念头嘛，比如偷懒不愿意射日啊，或者破坏别人的射日大业了，像这样的想法呀，我是奉劝你们，千万不要去想了。是啊，王母说的是啊。紧急关头，谁都不能再想了，小不忍则乱大谋，国事、家事、天下事，哪个大哪个小啊？众贤卿，一定要分清楚哦。明白。众贤卿，谁能把太阳射下来呀？让人间重返太平，这可是一件功德无量的大事啊！射下太阳以后，朕必定指派大英雄去广寒宫通报嫦娥。要说射箭，首先要有眼力。我广目天王法力无边，就让我去吧。震天神功，射日神箭，在座的哪位天王比我更懂得用啊？当仁不让。光说不练假把式，只练不说傻把式，又说又练才是真把式。
还有一首曲子没有奏完。让我来。他们都是没啥真功夫，射不了人。你高兴什么呀？没有啊，我没有高兴啊。谁愿意再试一次呀？这个弓只有一个人拉得动，那就是后羿。前面9个太阳都是他射下来的。这个全世界都知道啊！真的吗？那就快传后羿。他已经死了。死了还有用吗？哎，人死了，灵魂还在啊。在哪里啊？那就要问地府官了，请轮回官查一下就知道了。这样吧，谁愿意去，就站到前面来。好啊，关键的时候，太白爱卿总是当仁不让啊！有2个太阳是热了一点，可也不错啊，至少更亮了。2个太阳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就到家了。我只想好好的歇上几天。你家就在这个镇上啊？是我养父的家，我从小被他带大，这做饼的手艺也是他教我的。什么？他是你师傅？那他做的饼肯定好好吃。当然。哎，帅帅哥，今后你打算怎么办？我无所谓啊，你知道的，我过不惯那种乏味的生活。话说回来，那些山珍海味每天把我喂得饱饱的，把我都养胖了。我宁愿吃你的饼，真是好日子才怪呢。人说知音难逢，我二牛别无所长，只会烙饼。能碰上你这样一个爱饼的人，也算是我脸上有光。如果你不嫌弃的话，就跟我一起回去。当初你为了吃我的饼差点丧命，回去啊，我好好给你唠几账，让你吃个够。喂，不过说实话，要是没有我神哥相助，我们2个早就归西了。哎，想起来是挺惊险的。当然了，不过你碰上我帅帅哥，也算是福大命大哦。谢谢你啊，帅帅哥。谢什么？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。喂，只要你不嫌我吃的多就行了。不会不会。哎，不过说实话，你家怎么还没到啊？都走老半天了。就在那边，马上就到。走，我带你去。天水仙书降文神府，1两银子1张，哎，1张贴上，万分清凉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啦！1两银子1张，哎，1两银子1张。来，给钱了，给钱了。喂，好像挺有趣啊，不知道管不管用。喂，你有没有钱呢？1两1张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都有。这1两银子能换1000文铜钱吗？谢了。来，给钱。喂，给我一张。哎呀，哎，贴头上试试。哎，怎么样？没感觉。1两1张。喂，都不管用啊，骗人的。不要急啊。哎，老兄，
你那个管不管用啊？怎么不凉快啊？你诚信一点好不好啊？得罪了吴天师，买不来神符怎么办啊？喂，我真的不知道谁是吴天师啊！你连天师都不认识，真是的！香蕉、苹果、水蜜桃啊！喂，那个吴天师卖这么多破符，赚钱真容易。嘘，说话小心一点。不凉快吗？什么破符啊？难道他们真的凉快？真香啊！玉帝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是想去体察民情，还是下凡人间呀？哼，笑话！这上天入地，普天之下，哪些地方朕不能去？还用得着向你汇报？朕要去办件正事儿。正事儿？哼，得了吧！这么多年，你那点小心眼儿还瞒得过我？瞒不过。那赶紧说。朕要去见吴刚。哦，那么多年没见他，你见他做什么呀？哎呀，皇母，吴刚的事情是过去的事情，你怎么还放在心上，放不下呢？那女人就是会多心呐。可你是王母，王母也是女人啊。你，哎呀，朕真的是去找吴刚。朕找吴刚是要去商量一下射日的大事。这射日的大事自有后羿去办，干嘛非得找吴刚啊？后羿经过多次轮回，此生必定是个废物，担不了此重任。找后羿不可靠。那吴刚就可靠了。你可别忘了，吴刚当初被嫦娥迷的是神魂颠倒，连射日的重任都给忘了。这样的人就可靠了。吴刚当年也是年轻嘛，年轻人难免血气方刚。见到美色，自然经受不住诱惑，这也可以原谅。你走这么快？好了，朕要去办正事了。哎，你站住！王母，不要误了朕的大事，我去就回。哎，你，哎呀，替我把它盯紧了。你来了。你知道吗？100多年了，给我梳了100多年的头了，为什么不肯跟我说句话呀？你在哪里呀？你在哪里？为什么只肯用影子陪我，不愿意出来见我呀？我已经记不清有多少年了，你还来干什么？顺道路过，来看看你。嫦娥姐姐，有我陪着你，你抱着我，我会一直陪着你，陪着你。在这广寒宫之中，只有玉兔与我相伴。你知道我有多苦吗？
这外面不是还有吴刚吗？吴刚，那个傻子，你真的不记得他了？我只记得你曾把我关在广寒宫。那都是过去的事了，我已经忘记了。忘记了？是啊，天庭事务繁忙，脑子不太灵光，我真的记不起来了。那影子谁放的？影子？100多年来，每天都会给我梳头，每天都会站在我身后，静静地看着我。每天晚上都会守着我入睡的影子，不是你放的还会是谁？等等，那个影子不是朕放的吧？你怎么知道不是呢？朕的意思是根本就不知道什么影子呀。你知不知道？影子毕竟是影子，我不希望一个影子陪着我，我不需要你同情我。等一等，朕可是玉帝，你不可以这样冒犯我。玉帝呀，玉帝，都是你把嫦娥姐姐关起来的。我要让你知道，我对后羿痴心一片，好吗？玉帝，玉帝。我知道你是很同情我的，我很感谢你。胡闹！影子明明就是后羿呀！这影子哪儿暴露了？怎么会怀疑到我呢？明明隐藏得很好嘛，分明就是后羿嘛！你太过分了！哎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你怎么能胡诌啊？你才胡诌！我怎么胡诌？你自己干了些什么？我什么都没干。什么都没干？那你为什么要骗我？谁骗你了？你还这样说？你现在就告诉我！说，这影子是怎么回事？哎，你来的正好，你来看看啊，你来看一看，这个影子你觉得长得像谁呀？哼，情人眼里出西施，那个嫦娥看谁都像后羿。仁慈的王母，不要胡闹。哎，你为什么对嫦娥这么好啊？还怕她孤单寂寞，给她找个影子陪她。你什么时候能对我有这么好啊？哎呀，误会，绝对是误会。朕只是同情嫦娥一个人在广寒宫里怪孤单的，朕就按照后羿的样子变出了个影子，让这个影子没事去陪陪他。后羿？啊，哎，你看，这分明就是后羿的样子嘛。哎呀，只是朕没有想到，他竟然说不需要这个影子陪。嘴上虽然这么说，可是心里未必会这么想。你还是不要插手情感之事。王母，你真的是多虑了。到处脏兮兮的，难怪叫做阴曹地府。这个老阎王，我真想参他一把。怎么回事啊？
哦，这个人生前是个赌鬼，输光家业又输掉了胳膊才下地府来。哎，往哪里走啊？哎，钱呢？对不起，我没带。想玩空手套白狼，你这样的人我见得多了。来人，给我抓起来！喂，我不赖账了。喂，闭嘴，给我搜他的身！别抓我！哎呀，快点！喂，这个不能拿，这个不能。金的，这个真的是黄金吗？当然是黄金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管你是谁呢，只要在赌场犯了规矩，无论是大仙还是小鬼，一视同仁。兄弟们，给我扒光他！谁在那嚷呢？就是这小子想玩空手套白狼，这是从他身上搜出来的，还挺不赖的。谁呀？就是他。啊，对，就是他，就是他。哎呀，混账！赶快放人呐！赶紧放人，快点放人，放人！哎呀，星爷，这是哪阵先锋把您给吹过来的？你好大的胆子啊！居然在这里开赌场，抢我的令牌，对我动手动脚，谋害天庭的重臣，我非要跟你们的老头子讨个说法。请神仙大量，就饶了我们这一次吧，饶我们一次吧。好了，你们都起来吧。哎呀，您这一来呀，令明府这是蓬荜生辉呀！您这次来有何吩咐啊？差点忘了，玉帝口谕。这份口谕不用跪，马上到天庭，玉帝在等。真的？哎呀！哎，你们这玩意儿挺有意思的，是谁的主意啊？奉明王爷之令，给大家寻点开心啊！哦，你们地府实在太脏了。早前我就想跟你们阎王说来着，只是一时忘性大，正好想起来和你说一下。不好意思，我忘了一件事。哪里走啊？王母娘娘，臣刚从阴曹地府上来，我全身都是晦气，您别靠近我，我怕会传染给您。下次再来拜会，先走啦。老滑头，你给我站住！后羿的金身如何？我不太清楚，不过太白听人说过，如果前世是英雄，今世必定是狗熊。我相信这个后羿很可能会是一个窝囊废。让一个窝囊废去射日，这事儿可靠吗？还真的不可靠。太白建议换一个人选。是吗？哼，好啊，那就派你去吧。别开玩笑了，王母，你的意思是？我没什么意思，只不过蟠桃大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今年蟠桃的收成特别不好，大桃子不多，可想吃的人不少。恐怕某些人就没有那么好的运气，只能舔一舔别人吃剩下的桃核。王母，太白为天庭尽心尽力，为天庭尽心尽力的人多了。太白不一样哦，太白为王母与玉帝的家庭和谐付出了好多好多。看来你知道该怎么做吧？明白。太白呢认为射日之人呢非后羿不可，而太白也有一计可以让后羿成功射日。哦，来说来听听。这叫做一箭双雕。王母，您满意吗？好，妙。
一个大饼，后羿居然轮回成了一个大饼。众爱卿，后羿已无法担此重任。现在朕宣布，担此重任的只有一人。哎，各位，我听人家说啊，前世做了什么坏事，今世投胎呢就会做畜生，是不是？我没有听说过转世投胎会做一个大饼，肯定搞错了。对呀，对呀，肯定搞错了，搞错了，搞错。奇怪了，有毛病啊！你有毛病啊？去。禀告玉帝呀，后羿轮回脱体不是一只饼，原来是一个人在做饼啊！你不要再安慰朕了，大饼就是大饼，看起来好像还蛮好吃的吧？啊，玉帝，这刚才那个轮回盘出了点故障，现在你看恢复了，恢复正常了啊！玉帝呀，这后羿已经现身，赶快下旨，请他赦日，以解百姓之苦啊！不可，万万不可！一个做大饼的，如何能担当拉弓射日的重任？其实朕心中早就另有人选了。哎，玉帝，那后羿是一个英雄，当年能够射9个太阳。今生呢，他是窝囊了一点，但是射1个太阳应该没问题，就他吧。对，就他吧。你们就他吧。玉帝，赶紧下旨吧。哎呀，爱妃，众位爱卿，事已至此，我们就把后羿召上天来，看看他能否担当拉弓射日的重任。好，这样最好，是啊，这样太好了。